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5月1号，星期六，欢迎大家参加王健每日观察直播1的节目。我们今天主题有两个，一个是人民日报推中共100年金句，习近平比肩毛泽东啊；第二个是印度疫情震撼，中国官媒冷血。印度疫情我们一直没有讲，但是我们还是要跟大家报告一下现在的情况。人民日报这个活动呢，我想引申一下，因为我们过去几天持续的在报道习近平最近的一系列的动作啊，那么我们今天会延续这个报道啊。那为什么今天会我们提前几分钟开始，讲几句闲话？一个是因为之前时间我们正点时间播出我们的直播啊，那么因为现在我们 cover 的领域越来越多，所以真的是有点来不及啊，那么就迟到啊，连续迟到了一段时间，所以我们就直接把我们的时间由这个上午10点直播由这个美国东部时间的上午10点改成了10点半啊，延迟了半个小时。刚才有网友说我这个迟到了，没有迟到，我们今天提前了啊，这第一个，所以我希望能够继续保持我们准时开播的这个传统。作为一个媒体啊，准时播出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则。那么，如果你不能够保证你准时播出，实际上你是不具有媒体特征。媒体特征就是在准确的时间出现在大家的面前，这是媒体特征。所以我们会坚持把这件事情，把准时播出作为一个非常重要的工作原则来坚持啊。这是一个。另外一个，最近一段时间呢，因为中间打疫苗，然后中间涉及到这个身体状况的问题，所以其实还不是很正常。其实我现在回过头来跟大家报告啊，因为中间涉及到打疫苗等等啊，身体状况不是很正常，所以我们虽然保持更新，但是状态并不理想啊，我也不大满意，所以我也在这里向大家道歉啊，我会让自己处于一个相对比较稳定的状态，提供一个有品质的产品给大家啊，这是我的坚持啊。那好，我们现在开始，我们开始今天的节目。人民日报今天发布建党100年100句名言录啊，那这个名言录呢就以时间为序，中共建政之前有23句，中共建政之后有77句啊，所以你可以看它的分布的重点。那根据它的这种政治伦理关系啊，它的分布是这样：毛泽东30句，习近平30句，邓小平14句啊，那么江泽民10句，胡锦涛10句，周恩来2句，刘少奇1句，朱德1句，陈云1句，彭德怀1句啊。我觉得这个分布大概是，中共这些领导人物在习近平心目中的地位吧，大概是一个这么个分布。中间也有一些政治现实啊，比如说江泽民、胡锦涛啊等等啊。那他这个，我们先讲讲这个金句到底讲的是什么。第一句就是毛泽东的1925年的那篇文章，叫《中国社会各阶级的分析》啊，这是我们基本上走过文革的人都耳熟能详、都能背诵的一句话，叫“谁是我们的敌人，谁是我们的朋友”。这个问题是革命的首要问题啊，这是第一句。最后一句就是习近平今年2月份，2月20号，在中共党史学习教育动员大会上面的讲话，这句话叫“江山就是人民，人民就是江山”啊，就不知道这句话的逻辑是什么啊。那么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暗示，什么暗示呢？就是毛泽东30句，习近平30句，
那你要知道，在中共的这个政治伦理当中啊，那么你要往前排，那你要有政治地位或者叫历史地位啊。毛泽东30句，习近平30句啊，那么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暗示，就是习近平的历史地位和毛泽东齐头并肩啊。那我们继续讲啊，毛泽东还有几句啊，我们念给大家听啊。枪杆子里面出政权，这个耳熟能详。我们中华民族有同自己的敌人血战到底的气概啊，一切反动派都是纸老虎啊，中国人从此站起来。那么还有一句是这个毛泽东在别了斯托雷登里面的一句话，叫中国人死都不怕，还怕困难吗？啊，那么这句话其实全文是这样啊，多一点困难怕什么？封锁吧，封锁10年8年，中国的一切问题都解决了，这是胡扯吧？这明显是胡扯嘛！封锁了10年8年，中国问题解决了吗？没解决，最后还不是在改革开放啊？中国人死都不怕，还怕困难吗？这是1949年8月18号，这个新华社播发的毛泽东的一篇文章啊，抨击这个美国政府支持中国国民政府的这个发动内战的政策。斯托雷登是中华民国政府迁台之前最后一任美国驻华大使。周恩来有2句啊，一句话叫不懂绝不要装懂，但必须由不懂变为懂啊，这什么话啊？这是什么鬼话啊？然后是活到老学到老改造到老，这句话倒有意义。这句话是什么时候讲？这句话就是57年反右的时候讲啊，这活到老学到老改造到老，其实重点是最后那句改造到老啊。然后彭德怀入选这句话估计是有现实意义啊。彭德怀在这个朝鲜停战协定签订之后1953年说了一句话入选说西方侵略者几百年来只要在东方一个海岸上架几尊大炮就可以霸占一个国家的时代一去不复返了啊，这是彭德怀这句话很有现实意义，所以也入选。按道理以彭德怀的政治地位或者是历史地位，他入选的资格不高啊，但是他还是入选，所以应该是这句话管用啊。邓小平不管白猫黑猫，抓到老鼠就是好猫然后是走自己的道路，建设有中国特色的社会主义一个国家2种制度基本路线要管100年，动摇不得这个基本路线要管100年，讲的是什么？其实讲的是邓小平的路线邓小平的政治遗产。那么现在这有没有管100年？当然没有。邓小平的政治路线直接就在习近平的手上终结了。为什么？他也是干别的事情江泽民2句，一句始终做到3个代表，是我们党的立党之本、执政之基、力量之源这没有什么色彩没有风格。第2句，党的作风关系党的形象，关系人心向背，关系党的生命也没什么劲胡锦涛树立和落实科学发展观这更没意思然后是实现社会和谐，建设美好社会，始终是人类孜孜以求的一个社会理想这也没劲。党的根基在人民，血脉在人民，力量在人民。理解什么意思吗？就是党要把所有的力量从人民那里拿来就是什么？就是多收点税嘛，就是这个意思嘛多收点税习近平最多我们念几句人民对美好生活的向往就是我们奋斗的目标这个凤凰卫视把这句话放到他的台标里面去了。
第二，这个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就是中华民族近代以来最伟大的梦想。哎，这个就很宏伟的样子啊！这个跟习近平的讲话和江泽民对比一下，那么习近平会觉得感觉很好，你看很大气啊，很这个气势磅礴啊。鞋子合不合脚，自己穿了才知道。那穿了才知道，其实看看鞋码就知道了嘛，对不对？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撸着袖子加油干啊！然后这个世上没有冲天而降的英雄，只有挺身而出的凡人。这明明是抄谁的？这就是抄香港反送中的标语口号，这是抄。这句话不是习近平的原创，这是香港学生的原创啊！这是侵犯知识产权。中国人民不惹事也不怕事，在任何困难和风险面前，腿肚子不会抖，腰杆子不会弯啊！这个逻辑上不大自洽啊！我们讲一下，人民日报做这个动作，当然不是仅仅是找几句话来这个做一个宣传，没这么简单。那么，这是中共党内领导核心和主要人物的历史地位的排序，做这个排序，做这个部署啊，那当然不能够这个人民日报编辑部就把这事给定了，那是不可能的事情啊。那么肯定是要经过这个最高决策层的首肯点头才过得去。否则是过不去的啊！这人民日报如果有几个编辑把这事给定了，那会犯严重的政治错误。什么叫政治错误？就是把领导人的这个排序给排错了。他排序靠的是什么？排序靠的是数量，用数量来排序啊。那么这是第一个。第二点，你看，通过这个排序，你可以看到，习近平的地位已经和毛泽东比肩了。啊，毛泽东30句，他也30句啊，这当然不是随便搞的啊，这是肯定是有这个政治指向，这是有政治指向指标啊。中共建党100周年的活动显然是一场这个政治运动，那么这场政治运动和明年的20大紧密相连，或者说这是一个铺垫啊，这是一个铺垫。那么今年的这个建党100周年的这个活动呢，核心内容是什么？核心内容就是党史学习啊，党史学习教育啊。那么党史学什么呢？学的就是新版的《中国共产党简史》啊。那么新出版的这个就是人民出版社和党史出版社联合出版的这本《中国共产党简史》，它是按照习近平的前30年、后30年理论来描述中共建政之后的历史啊。那么中共建政之后历史进行了这个，其实就是当代史，进行一个新的论述啊。那么最有争议的不是后30年，是前30年。前30年是讲什么呢？它以改革开放为界，中共建政到这个文革结束啊，这27年，其实27年。那么大数30年，然后改革开放。从文革结束到现在啊，到这个其实到习近平上台讲话，就是进行论述的，应该是2013年，基本上是后30年，就是后30年前30年，它有一个论述啊。那么这个论述呢，就是新的论述模式是什么？就是这样说的：新中国建立到文化大革命结束的27年。是党带领全国各族人民艰苦奋斗、发愤图强、积极探索，取得社会主义革命和建设伟大成就的27年啊！这个论述后面还有一系列啊。他说，尽管这一时期充满了艰难曲折，
甚至遇到重大挫折，但总体上是在探索中前进，取得中发展，取得的成就令人瞩目，全面确立了社会主义的基本制度，开始全面建设社会主义，并取得了历史性的巨大进展。然后这个为新的历史时期开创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提供了宝贵经验、理论基础、理论准备、物质基础。这段话的描述其实和完全，我刚才讲，邓小平讲党的基本路线100年不能动摇，这是邓小平的政治遗产。邓小平的政治遗产其实是从哪里建立的？其实是在11届六中全会那么关于建国以来若干历史问题的决议当中建立起来的。这建立起来的核心是什么？就是2条。第一条，全面否定文化大革命，这是第一条，否定文化大革命，然后改变阶级斗争为纲的这个路线，以经济建设为中心。其实邓小平的政治路线就是这2件事。那么这段话出来意味着什么？意味着把邓小平的政治路线给否定，就是说中共从建政到文革这段时间都是探索，中间有挫折，但是也建立了也有伟大的成就。那基本上这是胡扯，这基本上就是颠倒是非颠倒黑白，或者是我们叫倒行逆施这是一个这种情况。所以这个动作呢，就是说通过一本书这本书叫《中国共产党简史》我讲的不是去捡狗屎的那个简史，是简明历史的意思通过一本书《中国共产党简史》来否定之前中国共产党的全会通过的决议，这在历史上没有见过。中共党内没有发生过这样的事情。中共是一个纪律非常严格的政党，他就是说这个行动，你想他通过了一本这个书这个书是没有经过党的决议的既没有经过党的决议，也没有经过党的讨论那么显然就是没有经过党的程序这是违背了中共党内的政治制度和组织纪律的。但是这件事情就干了，而且不仅干了，而且大张旗鼓的去干，全国性的去干，就是整个的党史学习教育的运动的范本课本用的就是这本书。那你想一下，这是什么概念？说明几点？说明第一点，习近平的权位已经大到党内已经没有人可以阻止他做任何事情。这件事情可以说明这个就是他要这么干就干了，而且干成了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们可以如果由这件事情延伸出去习近平如果要谋求连任，那有没有政治势力能够阻挡他呢？我看是够呛我看够呛你翻过来再看，从党史学习这件事情到这个人民日报把这个100年京剧排列，这个排列你可以把它看作什么呢？看作习近平谋求连任的一系列的政治动作，你可以这么去理解所以我们会持续的跟进这件事情就是说这件事情应该是非常重大的政治影响和它背后的政治意图，它不是一个简单的仅仅是排几句京剧的那么简单好吧，那我们今天这个主题我们就先讲这么多。我们讲讲这个印度的疫情。印度疫情影响很大那么印度官方数据4月30号新增病例达到40.83
331例，刷新了全球单日新增病例的记录，死亡人数单日增加了3500人，累计死亡人数达到21万。那么印度连续9天每天报告都超过30万。那目前有40个国家承诺提供这个医疗物资的援助啊。那么根据这个为政府提供这个数学模型的科学团队的分析，印度的这个病例可能在5月3号到5号达到峰值啊，也就是说还有几天它还在往上走啊。那么这比之前估计的要早几天，为什么？因为病毒传播的速度比预期快。那么团队的负责人说实际感染人数要比我们现在看到的多50倍，实际感染人数更多。为什么？因为有很多感染这个病毒的人没有出现任何症状所以印度没有出现症状的人数比其他的地方还要多那么法新社报道说，这个印度的整个的医疗系统已经接近崩溃那么接二连三发生医院的火警，西部有一家医院今天失火，16名这个患者丧命会被烧死。那么4月23号，孟买这个郊区一场火灾，也有13名患者，就是疫情的患者，烧死那么持续的发生，这个另外一家医院也发生火警，烧死了22人，就很奇怪，为什么？就是氧气外泄造成的火警。还有一个氧气外泄造成什么呢？造成氧气中断。那有22名患者因为带着呼吸机的患者就死了所以这个医疗系统非常的糟糕那么美国第一批这个紧急防疫物资已经送到，那么用这个超级银河军用运输机运送了400多瓶这个氧气钢瓶等医疗设施，还有100万个这个快速这个试剂盒检测工具送到这个新德里。那么有一件事情让大家非常的愤慨什么事情呢？就是有个微博公众号叫中国长安网。中国长安网是什么呢？是中共中央政法委的一个官方微博账号。他发了一个照片，这个照片左边是什么呢？左边是中国发射太空站的这个照片那么右边是一张照片是什么？右边照片就是印度这些焚化这个疫情这个死者的尸体的照片。他把两个照片放在一起，题目就叫中国点火 vs 印度点火。这张照片我看了一下，大家可以看一下这照片是这样子的，我不知道看不看得清楚就是说这个非常冷血非常冷血。就是中央政法委是一个官方机构，而且是一个中共的官方机构，他怎么能够把这两件事情放在一起来讲这个非常冷血然后关于中国媒体你可以去看一下现在网易的这个首页那基本上也是几点。第一个就是你可以看网易的头条区总共9条新闻，其中2条在讲印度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它整个首页有9条新闻在讲印度讲印度的疫情那么你想一下，中国发生疫情的时候，中国自己的媒体报道中国的疫情都是1条或者是2条，可是你看网易报道这个印度的疫情，它整个的首页可以放9条，头条区可以放2条，这就是中国的媒体在做这种事情。这是什么？4个字：幸灾乐祸非常的没有底线，非常没有底线那么当然
事无巨细，就是这种幸灾乐祸啊，嘲讽这种态度啊，这种态度让人非常的反感啊。这是关于这个印度的疫情。另外呢，就是五一节啊，五一节大家今年五一节小长假是1号到5号，总共5天。那么5月1号，这个交通部出来说数据，全国铁路、公路、水运、民航发送旅客5637万，这个又出现了一个五一节出现了个人山人海模式啊。比这个去年就是2020年增加了111%啊，那比去年是没有意义，因为去年因为有疫情啊。那么其中铁路是1830万啊，比2019年这个是有意义的，比2019年增长6.1%。公路是3600万，民航是189万。那么国铁集团说，当天全国运行的旅客列车是11416列，其中1624列是加班车啊，主要是应付这个出游的这个人潮。那还增加了这个，主要是增加热门地点的这个列车，而且加开了夜班夜间的班次，在车辆的后面加挂，增加座位啊。那么交通部预测5月1号五一小长假期间，这个整个的交通运输的总旅客人数会达到2.65亿万啊。那么大体上是这样啊。那么现在就是根据这个现在的情况，我是有点担心啊。担心什么？还是担心疫情。中国目前这个疫苗的接种的情况并不理想，那么远和这个全民免疫这件事情还差得非常非常的远。所以如果这么大规模的这种人群的聚集，我们讲过啊，就是说当一个国家没有实现群体免疫的时候，病毒并没有走远，它只是躲起来。当某个条件具备的时候，它就会出现一次爆发。所以我为什么要把这个新闻放在这个印度疫情的后面讲这件事情，就是我还是非常的担心啊，担心如果五一节出现这种游客这种级别的爆发，虽然有些地方讲，我听国内的网友说现在是不让大家这个出省游，在省内游，其实没有区别。只要你出现这个人流聚集，你在哪里是没有区别的。你说我飞到这个湖北武汉去旅行，你和你在这个佛山大家聚在一起是没有区别。但是当然从流行病学上来说是有区别，但是从人群来说是没有区别。只要你聚集，中间有一个无症状感染，就会引起一场爆发。因为武汉肺炎的病毒，它就是为了传播而来的啊，所以这件事情我非常的担心，因为如果持续下去会有风险，这个风险是很大的啊。好吧，那我们今天我就不多讲，因为今天周末啊，周末我就不讲太多的题目，还是把时间留给大家来说说吧，好吧？好，那我们下面就进入互动。进入互动之前，温馨提示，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那么进入互动之后，请大家不要聊天。那么4个情况、问题、观点、情绪啊。那我这里特别报告一下，就是我今天呢，把我们的直播呢，我放到了这个 Clubhouse 里面去啊。那么我就开了个房间。来这个把手机放在话筒下面，我就来进行这个直播，就是让房间里的网友也一起能够参加我们的直播，但是我就没办法让大家参与讨论，因为今天 Amy 不在，所以没有人主持，所以我们今天就我还是用我们的直播的模式。
那么在房间里的网友就忍一下，明天可以参加我们的讨论。那今天你们就听一听吧，好不好？那我们就现在开始，就是我们 YouTube 平台上面的聊天室里面的这个讨论啊。明谢 Job Smith， 谢谢 Elena Ma， 谢谢。好，情绪，这些金句让我想起来某座几近坍塌破烂的庙宇上大门上的那副对联，这个对仗工整，措辞深奥，但无济于事。OK， 情绪，一个小学生拍脑袋说句话，一帮党史教授专家赶紧论述这句话是真理，然后十几亿人一起学习，这样的国家真的是可悲。观点，讲这些京剧百年京剧的人还有几个仍然健在，如果真有尊重的概念，就要挑出他们的京剧，应该取他们的认可。但从挑出的句子来看，好像江泽民、胡锦涛并没有被请教过。如果过去的最高领导人都得到这样的待遇，一般人民的地位可想而知。这个说的很到位，大家觉得呢？这说的非常的到位。你要选他的京剧，对吧？他还活着，你得拿着这个京剧说，哎，我们想选你这个，你有什么意见？你是不是有别的推荐一下？至少得这样啊，否则你看江泽民选的这个句子，明显不是京剧嘛，干巴巴，对不对？观点，经历过文革的人还有仍然健在，社会上还有很多人对文革反感，搞出这套京剧明显是恶心人的。文革我们都经历过啊，那么这些京剧当然有一部分来自于文革，那么也有一部分京剧来自于后来的时代，但是显然这些京剧往那一放，你就可以看得很清楚的几点。第一点，习近平在否定之前这个邓小平制定的政治路线，这一点是可以看得很清楚的。第二点，那么习近平在这次党史教育当中做了一个非常重要的政治宣誓，这也是可以看得很清楚啊。那么这种政治宣誓，你可以把它理解为是一种巩固中共的政治基础啊，其中包括什么？就是对前30年的这个描述，因为11届六中全会其实是对文革和反右等等进行全面的否定。习近平的观点就是不能否定党，不能否定党，好像是在维护中共的利益，但是问题是什么？问题是这里面有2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这个动作有没有得到党内的支持，这是第一。第二，这个动作的后果是什么？这个动作的后果其实很严重，因为这再次彰显了什么？彰显了中共的这个非常的，就是在逻辑上不能自洽的这个行为。那你文革，你说你是个探索，你没事还会探索吧，对不对？情绪真的可怕。我以前以为 CCP 只是不认错，没想到还歌颂上了文革，是这样。观点，阶级斗争为纲，到了文革时上升为无产阶级专政下继续革命的理论，政治运动没完没了。无产阶级专政条件下继续革命的理论是在后期的发展这个毛五卷里面发展后来毛五卷就不推了，不推的原因是什么？毛五卷其实讲的是这件事。那这件事情既然否定了文革，毛五卷就不能推了。提问：为什么习近平有这么大的权力，却不按程序走？是怕党代会通不过，还是没信心？请教啊。这件事情我也想过，这2天我都在想这个问题，就是说，习近平要做这个动作，他为什么不走程序？你至少中全会过一下嘛，对吧？你也通过一个这样的决议也行啊。是通不过吗？我觉得不可能通不过，因为你想，
你想想看，习近平这12年上台以来，不断的在换血啊，那么反腐败等等，不断的在换人，基本上你现在中全会他还有什么决议过不去？我觉得过不了，这肯定是不行，不可能。这个我觉得还是他在考虑一个什么政治影响啊？你要知道，因为你想这一次学党史的这个运动，其实是什么？其实主要还是在党内，主要还是在党内。那么这个动作呢，党外的人不一定看得懂，不一定看得明白。现在你可以看啊，中共在执政的过程当中，他做很多这种动作，我们叫无痕之政，无痕执政啊，这个大家可以去查一下，我们之前的这个视频有做过这样一个专题。中共现在就是只干不说，哎，很多事情都是这样。你比如说护照啊、换外汇啊等等很多事情，他只干不说。现代社会其实是一个我们讲叫开口执政或者开口施政的时代，就是你每次在做一个政策的时候，你会先告诉大家我们要做一件这样的事情。当然，民主政治还要先投票，大家通过。那你不是民主政治，你至少告诉大家一声，告诉大家一声的目的是什么？减少这个执政成本、施政成本。但是中共现在就很多东西就连告诉都不告诉你一声，就悄悄的把这事干了，而且他还进行什么呢？还进行一个有差别的政策实施。什么叫有差别？就是他不一刀切，他不比如说护照。现在很多地方办护照，有的给办，有的不给办。他不一刀切，不说全部都不给嘛，他也不，他就用这种方式，就消弭这种政策带来的这种冲击。这件事情有点这个影子，就是我把这事儿给办了，我也不通过这个决议，减少外界的关注，但是我把事儿给办了。就是这个想法，就是减少什么呢？因为这件事情一出来，就是什么？那一定是轩然大波。核心的是什么？核心的就是对文化大革命的评价。因为11届六中全会是全面否定了文化大革命。现在这个说法就不是否定文化大，那是肯定文化大革命。这对中共来说，对人民来说，中国人民来说，那怎么交代？以前为什么要否定文革？否定文革是全中国人民的集体意志，大家都恨文革，因为所有人都在文革里面被整，没有人不被整的。就算你坐在台上坐几天，过2天一样整你，没有人不被整的。文革是什么？文革是中共推动的，没有别人。中共推动的一个没有底线的一个政治运动，全中国人民都被整，所以全中国人民都恨这个文革。所以11届六中全会否定文革是得到全中国人民的支持和拥护的。这件事情是一个这样的性质。那么习近平现在干的事情是什么？他在重新肯定文革，这个最大的政治宣示是这个。那你想一下，习近平他不想公开肯定，他想什么？他悄悄的干，他悄悄的说我们在这件事上没有犯错，没有问题，那是个探索，就是一个这样的问题。那当然会产生巨大的政治影响，这种巨大的政治影响，他不想承担，但是这个事儿我还得干。这习近平就是这个性格，就是我什么事情我都要往前推，我都要干成。但是呢，代价我不付，责任我不背，但是我要干成，我想干的事情我必须干成，这就是习近平的性格啊。所以他为什么悄悄的干，不过党代会，原因我认为就是这样啊。观点，这些体制内的人不只是冷血，而且是恶心。回想大学读书那会儿，得到学院赏识的同学都是这副嘴脸，
现在他们应该都在体制内了吧？应该是这样。观点：习近平近年来一直在进行造神运动，今年达到了最狂点，目的是彻底掩盖前30年对人民的迫害史，掩盖大国治理失误，彻底把小学生抬高到毛的高度，为其违规连任实现终身制造舆论。观点：长安网那条已经删了，中国警方在线那条火神山还在，丢人啊！那丢人，这跟丢人有关系吗？这不是丢人，这叫冷血，不是丢人，他根本不是人啊！情况现在互联网上有股强大的力量，把社会矛盾转化为姓资还是姓社的道路问题，到处拉微信群、QQ 群，吸引年轻人加入，有系统性的学习班和组织程序来灌输毛左的思维方式。不少高中、初中生都在群里发言批判资本主义，不知道这背后的推手是谁，是毛左的死灰复燃，还是习一尊的新一轮思想控制？这个我不知道。姓资姓社，批判资本主义，批判资本主义可以啊，可以批判啊，这没问题啊。但问题是，你要搞市场经济，你批判资本主义怎么批判呢？如果你不搞市场经济，你能有今天吗？所以之前有人讲说要再回到计划经济，回到计划经济没问题啊，那你就把所有的这几十年的改革成就一笔抹消，一笔勾销呗，一笔勾销，最终的大家都回到你再回到70、80年代呗，这后果就是这个，没有别的，没有别的后果，就是这个后果，大家继续领布票粮票啊。情绪，印度爆发疫情，微博、抖音等媒体上民众一片叫好声。暴政的摧残与洗脑下，太多的民众不仅没有正常的三观逻辑，而且丧失了基本的人性。就是这样啊，就是报复，这就是报复啊，就是一个是报复，一个是那911大家知道，911发生的时候，中国那个放鞭炮大家知道。所以，这就是普世价值观为什么在中国这么珍贵的原因就在这里啊。观点：这些幸灾乐祸的可能不知道，每年无数的中国绝症病人到印度求廉价药，寻求活下去的希望。我去世的叔叔就是其中之一，为印度人祈祷，希望所有人平安。不是所有中国人都是这么冷血麻木的。OK， 观点：中共政法委官方微博发的关于印度疫情造成的后果，就是给国外的中国人拉仇恨，让中国人在国外非常难堪。这胡说，我没觉得难堪，我一点都不，他不代表我为什么要难堪？这完全是胡说。在外国的中国人不一定是他种族是中国人，他不一定是中国人，他是美国人，他是加拿大人。别忘记了，他首先是美国人，或者他是加拿大人。首先他是个人啊。情况今天读了简史，3年困难时期这样的字样都没有，几千万人的生命掩盖在挫折寥寥数字里面。观点：习尊的地位也好，战狼精神也好，中国梦复兴也罢，积雪一打是不可能无止境的只往上走不下来的。 OK， 情况：广东小城市公安新规定，周一到周五不能喝酒，不能聚会，不能交算命朋友，不能和做生意的朋友往来太密切。这白痴规定不说有没有资源能管到，墙内人不翻墙觉得这个政权荒谬啊。提问：我手机有管推送好多抖音内容，有些红的不能红了。请问王先生觉得社交媒体的内容审查是变差了，或者是改善了？不一定是平台的问题，不一定是平台的问题，是很多是什么？他们投入了大量的资源在这些社交平台、海外的社交平台上，
推广他们的这些内容啊，这些内容为什么会跑到你那里去？他后台有操作的，他的后台有操作，比如说找很多这些机器人去点赞啊等等啊，不一定是平台的问题，就是说我们看到的一些结果啊，就我们可能要分析一下啊。我至于平台它怎么样，我不知道啊，我不知道，我们不能够，首先一个我知道的是什么？首先一个我知道。跑到你面前，推送到你面前的那个内容，背后有很多资源在做这件事情，这个我是知道的。至于平台它什么取向，我看不出来啊。情绪坐标日本大阪，早上在鱼市买了点海鲜，发了几张照片给好友，结果被好友吐槽，我只好回答说，核废水要2年后排放，来日本4年多了。感觉国内朋友的鸿沟越来越深，年轻人如此，中国和世界会越来越远，越走越远。是的，会的。所以我觉得，我劝你尽量的不要去发朋友圈。为什么？你早不自在嘛？为什么？大家都不一样嘛。你说说看，你买个海鲜发朋友圈还被人吐槽，那你为什么要做这个动作呢？这完全是可以预期的呀。还有很多都可以吐你的槽，何况你还在日本，日本你每天都可以吐你槽，你说是不是？所以在这个问题上，我们要理解的2个趋势。第一个趋势，中国和世界在政治上是越来越远的，越来越对立的。中国跟其他的国家，正常的国家是越来越对立的，这是第一个，在政治上。第二个，中国人和世界其他的人类对世界的认知距离越来越大，甚至越来越对立。这2个趋势是正在发生的事情。观点把别人的嘴封住，自己傻喷，实行愚民政策，义和团和八国联军还会出现。OK， 观点：现在统治城里的主干都是从文革走出来，而文革时期他们15到20多岁的时候，正是这些人三观铸就的时候。所以虽然时代变迁，这帮人的思维模式根深蒂固地留在了那个时代。从现在下探到国企、学校、幼儿园，上探到央企、政府、中南海，表现出来的那种跪舔、极左、阶级鄙视到处出现。所以文革再来一次，并不是科幻片。我同意。但有一点我不同意，我一直认为文革从来就没有离开过，从来没有结束过。它就像，还是那句话，文革就像什么？文革就像病毒，武汉肺炎病毒。你没有疫情，你没有这个疫苗进行建立群体免疫，这个病毒是不会离开的。只要条件成熟，它就会爆发一次。那么疫苗是什么？疫苗就是清算，一定要清算文革，文革才有可能终止。如果不清算文革，文革就没有结束，一直就没有结束。所以不原谅，从到现在就不原谅啊。情况，中国官媒对印度的态度还是有所保留的，反倒是民间有很多粉红250的言论太冷血。这个刚才那个政法委的账号有保留吗？我觉得很冷血啊。观点：底层人民确实无脑、无思考能力、无判断能力，他们大多数教育水平不高，而且每天累成狗，身体和精神压力非常大。他们真的没有精力、没有能力找真实的信息，然后思考，所以他们极易被带节奏，乱发泄情绪。他们言论很狠气，但是我觉得他们实际上是最可悲的人。我至少现在慢慢的知道了我是怎么死的，但他们可能死的时候还在感谢中共。最后看节目的朋友一定要点赞，谢谢，谢谢啊，谢谢。提问：
习近平不打台湾肯定保不住权位，万一打赢就能保住权位，请问王老师他会不会因此铤而走险？不打台湾为什么保不住权位？这个逻辑是怎么来？你要先把这个讲清楚。习近平为什么不打台湾就保不住权位？我等你，我在线等很急，好吗？你先把这个讲清楚，我们再来讨论你后面万一打赢的问题，好吗？情况当年911，我还在读大学，一大早一个同学很兴奋地冲进来说美国世贸被炸。更神奇的是，整个宿舍除了我和另外一个同学，都爆出热烈的欢乐。我说死那么多人还开心什么？得到的回答是美国人死的越多越好。我非常无语，我觉得很气愤。现在20年过去了，我觉得很恐怖和悲哀。要知道，当时我们只是19岁的孩子，都能被洗脑的如此充满莫名的仇恨。那当时的那些同学，现在都是40多岁的人，可怕。那中共对美国的仇恨不是现在了。中共建政到现在就没有停过。我们在中国大陆生活这么多年，每一个中国人在中国生活的人都知道，每一个人都知道，中共恨美国。中共每一个中国人，从他出生到他死，都被洗脑，洗什么脑？恨美国。这就是为什么你会看到这样的局面的一个原因。每个人都知道你是在恨美国的，你去看一下什么？你去看一下中国的网站，你就知道。中国的网站从人民日报、人民网到新华网，从网易到头条，你这几个网站，你都从澎湃到所有的网站，你去看一下，有说美国好的吗？没有，都是恨美国，都是一个字。所有跟美国的文章、新闻、评论、照片，只有一个字，后面只有一个字，就是恨字。这就是为什么中国人会恨美国的原因，就是中共恨美国，恨到现在没有停过。所以美国人我经常批评的问题是什么？他们没有看到真正的意图是什么。这个意图很难看到吗？你去不复杂，你把人民日报从1949年到现在的人民日报，你翻一遍你就知道中共对美国的态度是什么。这都不需要任何的分析，不需要任何的分析。你不用看这个改革开放之前的，你去看改革开放之后都很容易得出结论。改革开放之前就不用讲了，这恨的你就不用翻，只看1978年到现在，你就翻人民日报，而且你连人民日报不用全看，只看头版就够。所以这个中共恨美国，恨到骨子里。所以什么叫把红旗插遍全球？就是把美国人赶走，我在那里站下，就是这个啊。提问：我回哈尔滨更新护照，也不给更新，需要学校邀请函、营业执照，出国务工需要开证明，公司营业执照之后，省公安厅还需要批示，时间1个月左右。请问王老师，我们墙内的人真的出不去了吗？他们为什么要这么做？真要锁国吗？之前的原因是什么哈？之前的原因是外汇。之前的原因是因为外汇，那么特别是疫情前，就是2018年、2019年开始，人民币汇率是有压力的，压力是什么？无压力的原因是因为外汇流失啊。虽然2018年开始建立了一个史上最严厉的外汇管制，为什么会史上最严厉？因为从2016年开始，外汇就持续。这个资金持续外流，的这个流失的其实就是外汇，因为你不可能流失人民币，人民币没人收的嘛。那怎么办？到了2018年，史上最严格的外汇管制。在外汇管制，我们讲过很多次，外汇管制它只能够减缓资金流出的速度，
但是不会改变这个结果。就一年我流失4000亿美元，这件事情不会改变。你再严格，这4000亿美元还会走，只不过原来是离开是用1年时间，现在可能用1年半的时间，仅此而已。那么，所以为什么就是不办护照？不办护照通常一开始的时候是什么？是2类人群。第一类人群就是老师，第一类人，第二类人群就是公务员、国企这些人。老师为什么？老师有2假期，他们经常出国，这就开始就做这个动作。后来中共就发现这个动作还可行，就慢慢的收紧，一直在收紧。收紧它反映的是什么？反映的是对人生的控制，它不是说锁国的问题，它就是要控制你的人生，让你没有自由。你想去做某件事情，你做不到，这是他的意图。他的意图是让你感觉到你被管着，你被约束着，他要让你形成这种感受。这种感受是什么？这种感受就是一种压力，就是当他觉得外部不好对付的时候，他要把内部收紧这种压力。这就是社会心理学的一种做法。他不是锁国，他没有锁国的意图，他锁国中国人一锁国活不下去的，所以他就折腾你，不断的折腾你，发现这件事情不容易。所以呢，我还是那句话，就是有条件能走就尽量走吧。观点：现在中国出台一系列的网络管制法律，有些是反垄断针对商家的平台的法律，但大多数是针对的是网民的自由言论的权利。政府有错只能自己说，不允许平民百姓挑战政府的绝对权威。请问王老师，中共为什么对西方其他国家仇恨度比较低，却特别针对美国？其他国家它并不是仇恨度低，是他看不上。美国呢，世界第一，他才看得上，看得起你啊。这核心的目标针对美国的原因就是这个原因。其他国家恨嘛，一起恨，一起恨。他为什么要制造这种？那你想一下嘛，他专制政权嘛，专制政权最怕什么？专制政权最怕他的老百姓跟其他国家沟通嘛，最好是他的老百姓跟全世界都翻了脸，我连门打开他都不出去，多好！他想要的是这种效果嘛。如果他天天这些老百姓跟外面互通有无，这个大家不知道多高兴，对他们是个危险，那是个危险。所以他为什么要恨？就是这个恨呢，就是要造成这样的局面嘛。就是他在门里面打孩子的时候，旁边隔壁邻居最好这些孩子跟隔壁邻居全闹翻脸了。我打他的时候，旁边没人讲没人理都没人理，这多好，就这个原因。情况你的油管首页的样子和你观看习惯有关。如果油管推荐了你不喜欢的内容，你可以直接点不喜欢，然后去观看记录，删掉可相关的影片，不喜欢的内容就不被推荐。油管的推荐靠 AI， 请你自己训练你的油管 AI。这个是对的，这是对的。就是你不断的把你不喜欢看的内容删掉，在首页上不断的删掉，就是 dislike， 慢慢的就会出现所有的都是你喜欢要的，这个就会慢慢的学习。我建议大家某种程度上可以做，但是不要全做。为什么？如果你只看到你喜欢的信息的话，那你看到的东西是很狭窄的。所以呢，你也应该多看看你不那么喜欢的所以这个问题，一件事情有2面观点：很多中国人的行为模式就是典型的斯德哥尔摩综合症，他们缺乏脱离国家集体的自我，唯一的自我认知就是中国人，其实不明白自己不是中国人，而是中共奴。OK， 提问：请问王老师，
政治顾问团以前可以控制政治，为什么现在对习的效力很小或者是无效？政治顾问团是什么鬼？你说的是中顾委吗？中顾委早就已经解散了，没有了，不存在了啊！这里面有一个什么呢？我也许你是想问的是什么？也许你想问的是老人政治啊。中共的政治其实是老人政治，老人政治讲的是什么？就是幕后的这些退居二线啊、退休啊，甚至这些老人对中共的这个在台上的这个政治运行有影响力，这个是真的啊。中共建政到现在一直都是这样，这就是典型的什么？典型的这种宫廷政治，宫廷政治不透明啊，所以有点困难。大家分析它是有点困难。那么与此同时呢，老人政治又不在台前，大家看不见它，所以老人政治对政坛是有影响力。那么现在有没有影响力？现在其实还是有影响力啊，还是有影响力。习近平他可以不听吗？他可以不听，但是不听会有后果，他得权衡一下，他要权衡一下。中共的政治伦理其实比我们想象的复杂啊。最大的是总书记，他权力全世界的人没有他的权力大，他权力非常的大，比你想象的还要大啊。他能够决定很多很多的事情，这是第一个。第二个，退下来的这些人也有影响力啊。你退下人呢，也不会轻易说话，但是说的话也会产生效果。还有什么？还有他的集体领导。其实邓小平路线，邓小平的政治遗产有一样东西也是很重要的，只是我们经常不太说，叫集体领导。集体领导这就是当年中共为了解决这个崇拜的问题，个人崇拜的问题，其实否定文革，否定毛泽东的政治路线，其中还有一条就是否定个人崇拜的问题。个人崇拜对中共的这种影响是很大的。到最后文革结束，邓小平他们上来，大家一商量，不行，不能搞个人崇拜，个人崇拜我们都不安全，所有人都危险，所以这才会有现在的这种隔代指定也好，这个集体领导。集体领导其实什么叫集体领导？就是原来5个政局常委，现在变成7个政局常委，政治局常委决定制，就是这集体领导。集体领导很重要，对中共本身来说很重要。就是集体领导的对应是什么？个人崇拜。集体领导是制衡个人崇拜的。那么习近平当然现在用方法控制了这个政治局常委这个层面的官员，那他仍然可以定于尊啊，其实就是否定集体领导。否定集体领导意味着什么？中共的政治路线会变成更加极端，所以现在老人政治也在，集体领导也在。那么习近平呢，就尽量的推动他的个人崇拜往前走，那么谋求他的连任，大概是一个这样的局面都有，但是有没有决定性的影响或者决定性的结论，看不出来。情绪，王老师说的对，也要看看不那么喜欢的，不要只看自己喜欢的节目。我以前就看新闻联播，自从看了王老师的节目，颠覆了我的三观，现在天天必看王老师啊，谢谢。提问，请问王老师，西方媒体怎么看这次印度的疫情与西方国家的支援状况？台湾这边看到的是讲美国冷漠或者慢半拍，与印度政府的失职。美国的援助第一个到，所以我没怎么看，我就看事实。其他的国家慢半拍，那是啊，一定会慢半拍，因为毕竟不在自己国家，
对不对？中国还在生产，所以在这个问题上，台湾的媒体你也得看是谁说的。台湾媒体有蓝媒，有红媒，还有绿媒啊，各种媒，所以你要判断清楚啊。观点同意王老师的判断，文革从未结束，文革的火种一直在中国，在国人心中燃烧。在德国唱纳粹歌曲是要判刑的，在日本唱帝国的歌曲是被绝大多数人嘲笑的。但是在我朝，如果有人唱文革的歌曲，像《大海航行》，旁的人会情不自禁地跟着唱。情况我妈说，这几年村里村里每逢有红白喜事，都必须请村支书。以前是改革开放才这样。我爸前年60大寿摆酒，他提醒我需要请村支书。我问了下，他跟我们家有什么关系？他想了想，慢慢的说了4个字：不请不行。党的力量大了。情况学生时代从日本去澳洲短期留学，语言学校的亚洲学生以日本人和韩国人为主，大家下课一起去喝啤酒，周末去 BBQ 非常友好。后来来了一位国内的学生，到处找日本人问南京大屠杀，找韩国人问和朝鲜的关系。刚开始大家都尴尬的应付他，后来怕了他，看着他就躲。当时就诧异国内的学生被洗脑后的认知能力。提问：坐标墙内，我清楚国内的舆论与国内环境，仗义直言，账号被封，对生活工作影响很大，言论管控到了极致，只能沉默。可是今天看到推上一段话 ，CCP 不管是因为什么倒台，国内人民承受苦难是应该的。看过后好多类似这样的话，感觉悲从中来。国外华人是否太想当然？我代表了国内的一部分人，我们无法选择，可是不代表屈服。我认可民主需要代价，需要奋斗。可是这些话让我觉得投胎更重要，想听听王老师的意见。我们经常遇到这种话，就是为了让中共倒台，最好让国内打个稀巴烂就好了。我还是那句话，把中国打成稀巴烂，那么中共也未必倒台，那怎么办？吃苦的、付出代价的还是中国人民。所以我不希望把中国打得稀巴烂，所以我不同意这种话。代价，你让人民去承担这个代价，你是其中一个吗？如果你是其中一个，你就去承受给我们看。所以在这个问题上，我不同意。那种唱高调、喊口号，你喊吧，我没有意见，但是你别到我这儿来喊就行，就是这样。所以人民不应该为此付出代价。客观上来说，人民一定会付出代价，但是人民付出代价的客观性并不值得你拿出来讲。所以这件事情就是这样的啊。客观上来说，你说中共要是倒台，人民会不会付出代价？一定会付出代价，那是没办法的事情。但你站起来讲啊，就必须让人民付出代价，我们就是要把它打个稀巴烂，然后就因此中共就倒台。我告诉你，我不同意这种观点，就是这样。这个我讲过很多次，你再问我，我还是会这么讲啊。万一把这个中国打成稀巴烂，中共还不倒台怎么办？你怎么交代？在这个问题上，我就是问你如果你答不过来，你就要闭嘴啊。请问王老师，现在国内已经到了这样的程度，需不需要告诉在国内体制内的亲属们更多的真相以及国际未来的趋势？每次看他们发党史之类的朋友圈，都有说出真相的冲动，不想他们蒙在鼓里。另外一方面，还是担心他们本身并不想接受普世价值观以及事实真相。毕竟体制内生活目前还是稳定的。在这个问题上有2点。第一点，你跟他什么关系啊？你关系跟他很密切吗？如果真的是亲人、真心朋友，你可以给提供，这是第一点。就是
如果大家只是泛泛之交，你就不要多事了，这是第一个，你也不知道他怎么想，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我不建议大家还整天泡在微信上。如果你是国外生活的话，尽量不要用微信。如果你还生活在微信里面，那你其实跟他们是差不多的，没有太大的区别。有一些东西呢，至于说我们自己的至亲或者我们的好朋友，你看见他这个样子，你心里过不去，你要告诉他，还是用那种婉转一点的方式。你可以提供一个选择给他，你可以告诉他一些，而不是说你得这件事情你得这么看。你应该提供一些新的信息给他，尊重。如果他拒绝，那你还是要尊重他的选择。我还是那句话，中国人不要提宽容，也不要提理解。中国人先解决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允许别人跟你不一样，先把这个问题解决了，中国人就已经进了一大步了。大部分中国人都是不允许别人跟自己不一样。你刚才提的这个问题里面也包含了这个因素，所以请你允许别人不一样，从这个开始，好吗？提问：通常来说，自由民主会带来经济繁荣。谁说的？自由民主会带来经济繁荣？我不觉得。自由民主是什么？自由民主是一个框架，你里面到底装什么东西，还得自己努力去做。所以这个问题是不对的，这个前提是不存在的，好吗？自由民主，我还是那句话，民主不能当饭吃，民主的确不能当饭吃。你有了民主就有饭吃呢？不是的。但是没有民主，饭都没得吃，就是这个道理，好吗？好，明谢 Richard 胡，谢谢 Helen， 谢谢魏唐，谢谢 KDK， 谢谢 James Y， 谢谢 Pick Pack， 谢谢，感谢王先生今天回复了我2个问题。 OK， 好，那我们今天的直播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参与，我们下个节目再见。再见之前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做更好的自己，谢谢大家，谢谢。